吧？我领导的厂子肯定好不了哪。我江边要皮包的，要包一片。我都找了一些厂里一些经理皮去。老在打呗，打呗，打好的。哎呀，我不会，这个龙你弄好了。来，打的对面。来，聊聊，我在聊嘞。不是我们在呢，我不是我们在。我操！啥子哟？我到的。哎呀，我把弟弟爸爸来。我来，我来，那把狗龙龙来。你给他们都在跑呢，喏。啥子哟？啊，过年了，天老天啊！天呀，你给的来不着，还要搞回？大大爷！啊 ！No no！ 老板娘，你来你家，嘿呀，某某，来来，把这哎，老板老板，俺们嘞，俺们嘞，要打牌哟。还要点？你过爸爸的也叫我多多努力，我来这段雷曼的也老力气了。我那个官不多少多，阿龙讲嘛，讲嘛的皮啊。你看老爸，我那不多少的，没到没开白金的家啦。阿龙，工业的。阿叔，你个包啥来着？你个包啥东西来呀？阿叔，啊？我多少斤呀？那边，不过有几两啊？阿叔，啊？阿叔，真的呢？我这边捡的，我们那要捡的。下礼拜来捡的，要。来两里。啥子哟？啊，可以来叫吧，你。要。啥子哟？要。啥子哟？没事要的。哦。哈哈哈哈哈哈！来来来。现在就来了，几个人？把阿宝。阿克里出来的，我们老婆，对吧？别急，别急，今天不搞买单的 ，OK 吧？怎么样？我到了比较边，怎么了？在哭老李？啊？怎么了？在哭老李？在干什么呢？在干什么呢？啊，别老呢？加油！你变态他了，给阿叔打包回家，阿龙大爷一千八几家。我那讲啊，黄票。我尼姑，你要个招那招那么好，那在家家都没被污染品的嘛招了。打包回家，比嘛都路，钱又嘛又利息也比嘛，打包回喏。Thank you.